吾乃钟馗，一袭红袍箭在腰，双眸金光射天遥，妖魔胆敢为人祸，三尺清风誓不饶。吾姓钟名馗，自号正南，出生于陕西省西安市周至县周南镇之中，乃是这仙界三大伏魔帝君之一。吾自幼聪慧过人，寒窗苦读数载，大比之年进京赶考，高中进士，只因殿试之时，圣上嫌我相貌丑陋，配不得状元之名，吾不甘其辱，当场撞死在大殿之上，魂有九幽之冤，呼逢地府师尊，赞许我本性淳朴，刚正不阿，有文韬武略之才，敕封我为阴冥鬼王、镇宅真君。吾可穿梭于阴阳之界，专治妖魔邪祟，镇守家宅平安，乃是这万应之神。小仙童，吾这里送你句话，还望谨记：龙鸟上天犹有待，病龙星雨岂无期。